我带了布条，然后要给我的工具做一个标记，给它系上去，这样就不容易弄丢了。而且我觉得它也有一定的防止被偷的功能。 给它已经系上了红色的布条，这样它就作为是有主人的，挺好看的，而且。 这把园艺剪刀特别好用，就是把它放在户外，它还是依然很好用。虽然有点生锈了，但是涂抹一些油脂的话，还可以继续使用。这个值得推荐，这个非常便宜，而且又好用又耐用。哈哈。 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拜拜，see you next time。